城的夜空夜风徐徐，由新北市议员林金杰服务处所举办的节庆园演奏会在综合体育场正式演出，邀请市民朋友一起来欣赏这一场户外音乐会，感受美妙音符的响宴。那我们土城必须要重新要改造，我们很多人对于土城的一个印象，唯有从艺文来开始改变。往后我会这一个继续的跟老师来合作，让我们的这么好的一个活动能够遍及在我们的新北的一个每一个角落。音乐文化在台湾的发展可以说是东方艺术和西方乐器并行，蕴含出丰富的音乐文化。借由各个团体的精彩演出，不管是脍炙人口的本土音乐还是典雅的西方音乐，让来听音乐会的观众朋友感受到这一场非常棒的音乐响宴。音乐是生活里最好的调剂，用乐音润泽，感受音符变化，最让大家有收获。期待明年这时用音乐聚集大家，一起享受美好乐音。中嘉新闻的六刘凡刚土城报道。